德国两邦总理舒尔兹将于11月4日对中国进行正式访问。世界维吾尔代表大会主席艾莎一直批评德国政府在维吾尔人权问题上不愿公开批评中国。11月一日在柏林举行的一次记者招待会上，艾莎表示，在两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8月递的一份报告中提到，该地区可能存在反人类罪。德国总理还是决定前往北京向习近平致敬。此种选择是无视数百万维吾尔人遭受的苦难。荷兰政府要求管被代表中国政府在荷兰执行任务的秘密警察机构。荷兰外交部已经通知中国驻荷兰大使馆，多家媒体揭露中国的秘密派出所检视中国在国外的持不同证件者。荷兰外交部长沃普科霍克斯特拉说，荷兰外交部已经要求中国大使澄清这些警察局的情况，并称荷兰正在调查这些警察机构的具体活动。中国监管机构周三表示，中国人民银行和巴基斯坦国家银行已经签署了在巴基斯坦的人民币清算系统领域进行合作的备忘录。据悉，两国央行的协议是在巴基斯坦总理沙赫巴兹·谢里夫访华期间签署的。美国国会对中国抖音海外版 TikTok 应用程序采取了行动。长期以来，美国一直致力于禁止该平台，理由是 TikTok 侵犯了用户隐私、错误信息和儿童安全等许多关键话题，并将这一问题提交给了国会。据报道，由于担心 TikTok 存在安全风险，参议员们要求采取措施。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内德·普莱斯感谢土耳其在让俄罗斯重新加入黑海视频倡议协议方面所发挥的作用。普莱斯在每日新闻发布会上回答问题时表示，他很高兴俄罗斯重返黑海两核视频倡议协议，该协议促进了乌克兰粮食和粮食产品向世界的出口。